徒儿要想学道，就先要破这个，才能够契机。现在你们对于真实的不了解，对于虚假的更不了解，所以真真假假，是是非非，难分难辨呢。该用情时太理智，该理智时又太用情了。理智和感情不能执中，不能执中就偏起，偏起意就受其累。如果你们没有理直气壮，魔就会来；如果你们理直气壮，谁敢捣乱你呢？可是别忘了，理直气壮也得鬼神敬佩，魔不侵。如果你是以魔心来控制，来给人家怒视，使人家不敢接近你，那你就失败了。佛经叫人紧闭六门，那是小圣，现在要大圣，不是叫你们关闭门户，而是该听的要听，不该听的不要听，该看的要看，不该看的不要看，乃是大圣佛法的精神。你的主人当家了吗？问你主人哪里藏，你却心迷茫。房屋空在，主不在，开路路却荒。心灵众生先同化，再往外寻访。物我两忘一体现，主人不再藏。徒儿了解为什么要来求道吗？道到底在哪里呢？你们来佛堂求道，其实也没有得到什么有形的东西。求也不是说你来佛堂上天要给你什么东西。想想看，你们一向怎么解释三宝？哦，三宝是上天降给你的，上天赐给你的，是不是？就是这样讲，所以会越修越痛苦。你们都忽略了"道是自然"这四个字。道是很自然的，三宝在哪里？三宝就在你身上，对不对？因为三宝就是代表你的佛性。每一个人的佛性都是平等的，是本来就有的，不是靠别人跟你讲，也不是靠别人送给你的，而是每一个人的佛性都平等，都一样，没有人比较好，也没有人比较坏。我们求道，是要借此了解我们有主人，也了解我们的主人就住在我们的家里面。我们每一间房子都有主人的房间，主人有主人该睡的地方，客人有客人该睡的地方，这不能错乱的，是不是？老师说，右手跟你点开，跟你说，你的主人在这门里面，
这个身躯是一间房子，你的天理良心就是主人。点传师跟你讲，你的天理良心要赶快进去，从正门进去，进去里面做主，不要在外面徘徊。这时候你的主人是否回来了呢？主人若回来，你的眼睛就会明亮起来，知道吗？所以老师一个一个看，看你们都没有了解这个意思，结果眼睛都眯眯的，没有精神。为什么没有精神？神没有名嘛，神明神明，拜神明要拜那个神会明的，神不会明的，你拜他做什么？老师担心你们修道的方法不对，越修越痛苦，就是因为方法一开始就错误。有很多人修到一半就不修了，认为这个道是假的，认为这个道场是假的，很多人离开了。老师不希望你们继续用这种错误的方法修下去。我们的天理良心只有一个，但是我们都有很多朋友，这些朋友有贪心的朋友，也有有爱心的朋友，有坏的也有好的。就譬如说，现在我们这个天理良心很慈祥，很和平，很快乐，但是我们也会有一些不好的念头跑进来。当不好的念头跑进来，我们就要将它解破，将它安顿好，不是将它装起来扔出去。道是很自然的，我们有不好的念头也是很自然地发出来，也不是我们故意的，也不是我们要的，就很自然地跑出来。这自然地跑出来，这就是道。劝人修道，不能叫人改这改那，不可以这样讲。你如果这样讲的话，那众生都迷昧了，哪一个是佛呢？每一个人都没有信心修道了。既然我们的罪过做了一大堆，我们要从哪里去修呢？干脆不要修算了，是不是？我们在讲经说法，我们在成全众生的时候，我们要把它当成是一尊一尊的佛，而不是一个一个的众生。既然他们都是佛，都是好的，虽然我们明白他们有很多罪过错，可是那些过错都是自然而然的迷昧。既然是自然而然的迷昧，也一定可以自然而然的消失，因为我们的脾气毛病都是从小到大一点一滴累积而来的，就好像我们的身体一样，从小时候一点点到现在这么大。我们的脾气毛病也是从小小一点点到现在这么大。你如果刻意要将它砍掉或改掉，有可能吗？如果勉强要你改，那你会很痛苦，
这样修道痛苦吗？但是说实在的，修道是很快乐的，只是你不会方法而已。我们本来就没有这些脾气毛病，是不是？本来就没有啊，你何苦将它抓牢？走路也抱一个石头，坐也抱一个石头，连睡也要抱一个石头，这样不是很累吗？将它放下好吗？将它丢掉好吗？不要再紧抱着不放了好吗？这样不是很轻松吗？我们这个肉体本来就不会痛苦，是主人在痛苦啊。你的主人若不觉痛苦的话，肉体就不会觉得痛苦，是不是？我们这个身体在这世间，因为我们主人不会用这间房子，所以有时候撞坏了它，有时候踢坏了它，所以会生病，是不是？当我们这个身体坏掉时，你们都不会想，是不是我们主人不会用，本来好好的一间房子，为什么会变成坏的？是我们主人不会用啊，你要找那个源头。譬如我们几岁的时候，有了什么不好的习惯，一直将它养成，就变成自然了。变成自然以后，你就不会当它是不好的，你会感觉这是自然的。一直到长大以后，病就越来越严重。人的脾气毛病，人的不好的地方处处都有，并不是只有烟酒。老师今天真正要讲的是，你有不好的念头，有好的念头，这都是很自然的。所以修道不是压抑，不是堵塞，而是要疏导，要自然而然地去化解，要用某种方法将它解掉。如果我们讲道理的时候用这种自然的方法，那么每个人都会很乐意来修道了。你看，如果你听到讲师说我们有什么什么不好的心，我们一定要改，这刚开始听的时候还能够接受，想到自己真的有不好的地方，可是听久了会觉得，哎，那干脆不要修了，我又不是一个完美的人，我的脾气毛病一大堆，我干脆不要改算了。所以讲道要换一个方式，成全众生要因人而异，不要一成不变。这个众生在哪里？什么叫众生？众念重生。是不是你一个主人面对很多的念头，就像是你很多的朋友
那些都是众生啊。可是成全起来，那些也都是佛，就没有分了。脾气毛病每个人都有，我们可以不用改，它就能自然地消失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求道以后你就明白了，你忽然间顿悟了，我们有灵妙自性，这个自性是非常光明非常好的。既然它是这么光明，你已经悟到了，它这么光明，这么干净，你何来的脾气毛病？何须改呢？这样你们了解吗？所以修道真正难做的功夫，就在我们的主人要时常守在家里，不要乱跑，就是这样而已。如果你的主人能够守在家里做主，就好比我们在每一间房子里面有亲人，也有非亲非故的朋友，在这么多的朋友来来去去当中，主人自己还是分得清楚，我是主人，你是客人，你不会因为你的朋友来来去去而忘了你是主人，或者把他当作是主人，一定不会的。从这里可以想得到，我们的主人，我们的天理良心，面对这么多的杂念，这些杂念如果不能干扰你，你就成功了，不是吗？做得到吗？其实很简单呐，自己的主人要做主，要安定好，那你就不怕许许多多的众念丛生了，知道吗？什么叫做同化？你要把人同化，而不是被人同化。我们真主人要同化所有的众念重生，才叫做度尽天下众生。你光是整天往外跑，度这个有形有相的肉体，你们彼此之间生活在一起，都有这么多的痛苦，这么多的不满，那你还称得上在度人，在修道吗？是不是？所以，老师希望你们修道的观念要改变一下。你什么时候才能度尽你身体内、你心内的众生？如果你的主人能够做主的话，你吩咐他，他就自然会跟随你。这才是真正修道的功夫，不需要你用嘴巴讲，不需要你用行动去表示，它自然而然会归顺你，因为你是一个真正的主人。如果说你真正能够这样的话，那你要往外去度其他形形色色带着肉体的众生便方便了。假如我们的真主人不能做主的话，那你就和外面
不知道修的世俗人一样，他们不知要修道，所以他们就会被自己的杂念控制住。我们这时候知道要修道，我们不必受控制，我们反过来可以控制它，这就是不一样的地方。这样你们对修道有一个好的印象吗？好修吗？好修就要修啊，不要修到一半主人丢掉了才说道是假的。道是假的，你也是假的呀。道是真的，你也是真的，不要分成两边，都是一体的。我们的道，我们的真主人只有一个，不能分开的。但是我们要运用，可以运用得很广，只在于你会不会用而已。懂了。有的人真主人都走掉了，或者主人常常飘进来又飘出去，当你们的主人没有进来时，就会变成你们说的阿达阿达，懂了？所以你的主人在不在家，你的心有没有修，你的主人有回来吗？内行人一看就知道，这是假不了的。所以有真修跟没有真修的一看就知道了。我们的脸长得丑与美是天生的，我们的身体生成这样是没有办法改变的，但是有办法改变的是你的气质。你的气质要怎么变，就是你的主人要回来改变，要回来整理啊。什么叫济公？济就是帮助，公就是无私。什么是活佛？活就是不死的，佛就是天心佛性。我们要济世救人，我们要度化世界上的众生，唯有用无私的心才可以，因为无私的心不是死的，是活生生的天心。所以这是济公活佛四个字串起来的意思。那么你们今天拜济公活佛为师，实际上是拜这四个字为师，知否？因为人人都有很严重的私心，很严重的偏见，有私心有偏见，所以没办法为众生来牺牲，处处都为自己，事事都为自己，这哪是天心，是私心。
这济公活佛四个字，从你们求道以后就在心里。你们一直认为那是一个佛像的名字，是不是？济公是济公，你们是你们，两者是分开的，是不是？你们一直都把它分开。你说他是老师，你是徒儿，他是大济公，你是小济公，他是仙佛，你是凡间的人，这是不是有两种心呢？这样就有分别心呢。什么是老师？什么是徒儿？老师就是你自己的天理良心，徒儿就是你自己迷昧的心。每一个人都有两种心，你好的心就是老师，不好的心就是徒儿。老师要教徒儿，徒儿要听老师的话，就是这样。借着拜师这个形象跟你提醒，你的心内有一个老师，不要跑到外面去拜师。这是借一个形象来跟你启示，让你了解真正的老师不在外面，也不是在佛堂。现在老师借着翘首跟你们说话，你们就借着现在老师跟你说话的情况，把它反省到我们的身体里面。想到好的念头，也常常与不好的念头在讲话，这就是仙佛借翘要向你们启示的用意，知道吗？由这点我们就想到，我们人在日常生活里总是需要借这个形象才可以生存。为什么呢？譬如钱只是一个形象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也要有钱才能生存。这个屋子只是一个形象，但是我们也一定要住房子才能够生存。我们在世间每一件事情都要靠一个形象，所以度你来求道、办道，这些方法都是一个形象，只是给你一个提醒，提醒你不要再沉沦下去，而不知道自己是一个济公。
总而言之，为师为什么一直强调要你们修道？因为你们的主人常常不能做主。你如果主人常常不在家的话，那么所有的主见、主宰都不是你。所以，有很多事情就会处理得不好。连你这间房子、这个肉体都会处理得不好。想想看，你们自己的房子，自己不进来住，顾在门口，像什么？狗是看家的，主人是治理家庭的。你要当顾家的，还是当治理的？如果要治理的话，你的主人就要守得牢，你的心就要站得稳，知道吗？认清理路。道本无形象，万般理总牵强。事如梦一场，人逐梦流浪。现在，你们对于真实的不了解，对于虚假的更不了解，所以真真假假，是是非非，难分难辨呢。有的人，在真假分辨不出来的时候，干脆真假放下，跳出来之后，反而得到你需要的答案。是不是？今天你执着在真假中，你就分两极。你在分两极的时候，想要找到真正的答案，一定找不到，因为你已执着在其中了。真假分不出来的时候，你放下，其实你就和中了。每一个人的性与天可以相合，相合以后就可以感应感受，但是修道完全看感应也不行，所以也不能执着在这些，执着在这些，就会被这些执着了。
每一个人的后面都有一股助力，那就是你自己的本性和心念。由于你以前所立的愿而推动着你走，但如果你自己心念不正，就有一股力量拉你越走越后退，越走越不能进步。徒儿，不要太执着，以假为真，真假混淆，难分难舍，一切都是心的作用，所以你要找到根本，引外面的经来解你的心经，还要了解如何去念你们自己的心经。一切法，一切相，只是为安自己的心性所设，并非让你觉得这就是根本之法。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，如此即可分明。现在的时候跟以前略有不同了，你心念想走情吗？为师就助你走情。你想走理吗？为师就助你们想走的心念，全靠你们自己去走，走了之后最后就有差别了。所以现在好的非常好，坏的非常坏，好坏日益悬殊。所以现在修道人也难了，因为在真假当中，在这情理之间，修人情道也是要有理，然而真正深入就不落人情了。想要未来如何，就要小心你所选的路哦。天地间一切现象的真假都在自己的心中，真佛说的话能够深入人心，但是假佛说话亦能深入人心，他讲的话是不是中，是不是偏，我们要去判断，因为每个人的需求不同，所以吸取的也就不一样。今天修道要修你们的心，而修心就必须能与天地一样公正，那你评论的标准就不会差太远。现在各教各派皆有很多修道的人，他们是先修后得，你们是先得后修，其实全都一样。你们现在有分别心，排斥那么多的人，这是先佛的心吗？以后你们会不会比他们更差，还不一定呢。误以为今天求了道就了不起，对待别人都瞧不起，看别的宗教派别都觉得不怎么样，
你们自己就很好吗？这个好不是自己出口夸赞的，是要由别人说出口才算是珍贵呀。为什么以前的人只要修行就能够飞天遁地呢？这个叫做术，奇门遁甲。为什么现在不显现给你们看？因为你们现在必须注重实修，而不是外在的神通法术。徒儿，你们说修道的最后极限是什么呢？修道的极限就是佛。你们有没有办法打破你自己的极限呢？极限要破，你才能成仙做佛。你这个极限瓶颈不破，你就永远还在人情世中混。当你的罪、过、错一大堆时，你的心是不清净的。若想清净，就要先除欲望。欲望扫除了，你自然能了解到某一个层次，自然很灵通，也就是你的自性能跟所有的众生相通，跟所有的仙佛相通。为什么仙佛能跟众生相通呢？因为仙佛不拘束于形象，而且超越形象，而你们一看到形象就不能超越了，是不是？性是天赋的，发挥你的天心就是率性了。你们常问仙佛一些事情，常问一些解不开的愁，更有人流行直悲，自己心中的佛都迷失了。直悲也不一定会找到真佛，所以现在人越修越离谱，现代的修道人都有点走样了。现代的修道人口说修道，心却没有在修啊。只要有肉体，谁能无病痛？这些就是做人的苦。而今如果修道办到了，这些苦还是要受，但是你会受得自在些，因为你了解为何要受苦，就不会怨天尤人了。今天设了佛堂了，不一定就算是修道啊。有的人心念不正，请来的仙佛也不是真的嘞。就算是坛主，自己心念不正，你这房子仙佛还敢进来吗？所以物以类聚，你若心想害人，邪神就会跟随你；反之，你若想助人向善，仙佛也全都会帮助你。心念好不好，上天堂下地狱全看你自己。当你们过得不好，就希望仙佛让你过得好；生病时，就希望仙佛让你舒服。这样又有什么用？你救人助人
都不希望回报，你为仙佛做事，为何又要要求仙佛让你吃得好过得好呢？人嘛，注重以尘来去，以尘表天，注重的是无求的心。什么叫做无求呢？我虽然表面没有要求，可是也得一颗心无要求，那才胜于外表的没有要求，而能够无怨无尤，那也叫做无求，懂吗？修道并不是要你们完全把假的丢掉。你说父母是假，你就不孝顺，对吗？你说钱财是假，你就不工作，对吗？你的本分尽了，才能成就真的。做人本分尽了，才能成就神。有真，才会看到假。当你悟透时，心中便无真假了。执着有真有假，不知缘由就执着，是假执着；知道缘由还执着，是真执着。徒儿平常就要让自己行得深，行得充实，心里的烦恼才会慢慢的解除。你们也要时常的反省忏悔，把自己的罪恶消了一些以后，你们的智慧就会开通了。要时常去忏悔，时常去感恩，时常的付出之后，你才会发觉你的智慧源源不断。除了去谢罪，除了去感恩以外，没有别的路好走。真正得到道的玄妙的时候，这颗心是一片平稳，一片安详，没有任何不安与惶恐，那才是得到了玄妙，得到你自己本来自性的面目。上帝在我里面。非完空，无一物，实存妙怀。包乾坤，运万命，不沾尘埃。缘如是，回首见，自观自在。这个道嘛，出口即非，出口就不是了。你们都说修道，其实道本来就有，只是你让它杂草丛生，所以要修剪才能干净。真正的道理是不用言语的。以前圣圣相传，是以心印心，无法讲述。有讲述，就已经是传错了。要知道，不死的真人在自身，要好好去发掘。
自古圣贤先佛传下来的经典训文，都是离不开自性，离不开真人的。经典文字不离自性，莫要以字解字。心能够圆通，就能够与天地相通，就不会受到文字的障碍。佛在你心中，要自己辨别，不要随便到寺庙里去请神。如果请到主权在魔的神，那么迎神容易，送神就难了。有的先天佛堂，如果那里的主人没有道气的话，那邪魔也会进来。不要以为先天佛堂仙佛都在这里，其实你要看这里的人的道气。不要以为到佛堂就能保平安了，其实好的环境也有坏的存在，好坏就看大家凝聚起来的气喽。为师传你真玄观，是告诉你佛在哪里。佛要自己进去里面找，光是在外面徘徊找不到自己，越走越彷徨。这里路可深得很，你们讲师修道这么久，也不见得了解啊。有道是肉体需要物质的食粮，而我们的灵性也需要有真理的食粮。当你们肉体有毛病时，就要去找医生，不要找仙佛。医生医你的凡胎肉体，并不是医你的灵性。而我们的灵性如果生病，就要找你的真主人，知道吗？我们的真人本来是自己可以做主的，而今却又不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欲望牵动着你，你的心不一定是真哦。被欲望牵动，真人不能做主，道心就减低了。徒儿知道真人静坐是什么意义吗？写个坐字，两人手一吐，哪两个人？就是真人和假人守着中央戊己土，允直觉中，心神若杂乱了，便会钻牛角尖。若能够保持心中平静，自然参演每件事情都有其禅机妙理。这并不同于一般的参禅打坐。现在好多魔魔怪怪，
正要乘虚而入啊。趁着你的真主人不在家时，六贼就从六根侵入，知道吗？所以修道要戒慎恐惧。徒儿，你们要将真人与假人分辨清楚，不要为了这个假人而甘愿留于尘世，一切都是假，全都会毁灭，只有灵性才是真，真人须正，方能安然返天。不要再糊涂下去了，六万年来该清醒了。一失足成千古恨，大劫来到，为师想救也救不了。不要只看眼前平平安安，人要放远看，多少众生还在受苦受难，等待援救。近视久了，永远在凡尘，受他生老病死之苦，视野要放远呐，看看未来该往何处。把人心都去掉，流露出天心来，才能够和老师团圆呢，知道吗？给小济公。徒儿们，你们办道不要一直办，一直办办得很忙，大家度的人全部也忙，忙来忙去，你们的心都丢掉了。你们从还没有发心到开始发心，越来越起劲，起劲了以后也别忘了要收心。修道本来就是这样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一味的起劲起劲，你就会产生一种执着的心，为师不要你们越办越起劲，却越办越有执着心呢。为什么很多人办呀办呢？你看他很宏展，可是却成不了道，因为他们不晓得一切都不是我的，我该收的时候就收了，我该守的时候就守，因为自个儿程度不够。你开呀开呀，执着这功德嘛。开荒得要怎么样啊？你光开不守，一心就往外放，放了就执着外面的东西，形形色色，自个儿去领悟吧。窍开了要起劲去度化众生，功过圆满了好收心，明白吗？我看你们现在都是注重办道，没有修道。修道是体，办道是用，体用要兼备，本末要兼顾，有用没有体，有体没有用，这都不行，所以修道也很重要。天赖人，人赖天，上天大道需要仰赖你们宣扬，而你们需要上天这份力量，修自己度别人。
只要你们立志学圣贤仙佛度化众生，半道精进，并有仙佛时时护庇你们，帮助你们，知道吗？人生旅途，修道旅途，看前面的走得很快，你要赶快加紧脚步，后面的已经不能走，用爬的，你最好也能用手拉他一把，这样你的人生才不会白活。从前有一个懒禅和尚，他在学道的时候非常懒惰，懒惰的人是不能成道的。但到了有一天，他被师父点醒了以后，则变得非常的勤劳，终于顿悟了。顿悟了以后，你们知道他做什么事吗？他每天跑百里之路去化缘回来，供奉那些未成道、未悟道的人。这点你们晓不晓得是什么意思啊？这叫做了解的人才是应该服务众生、体恤众生，知道吗？众生原是天上来的，所以当你们了解了以后，才是刚开始要做的时候，是不是？何况我们都还未明信呢。有些徒儿看到别人运气好，就心里不平衡，向为师讨公平。唉，只因每个人修来的福报不一样了，求老师也没用，这是由每个人的业报来的。所以你今天福报不好的话，你只好积存一点阴德，别人没看到，但为师帮你记起来，在里天开立一个银行户头，这就是积阴德积在天上了。你若积存一点阴德，你做事就会比较平顺点。有的人修道了，还是发生很多事情，为什么？因为没有积存一些阴德的缘故。阴德是别人所看不到的，别人会看到的，这只是表面功夫。难道要让每个人都看见你在做事情，这才算有德吗？不见得。如果做功德，要做给别人看得到的，这样修道就不正确了。有的人适合在台前，有的人适合在幕后。不管在台前或是幕后，都要尽其本分。每个人都能把他的特点发挥出来，就是最好的。所以，命里熬头，不要与人比，一山比一山高，一切只求尽心就可以了。道场中有文也有武，文的去行文的，武的去行武的。如果你硬是要一个人做，文武全包，那你一定会失败。当你可以唱得起的地方，你就大声唱；唱不起时，就养精蓄锐，等可以唱的时候再唱，懂吗？现在西圣西贤，上天在网罗人才，
你们替上天宣扬，个个各尽其才。但是如果根不稳，就很容易倒塌。就算再好的人才，你寻其方针却理念不清不正确，那又有什么用？该在哪里下功夫知道了吗？要做中流砥柱，要先把根基打好。这根基不光是有学问就够的，这根基必须你本身从心性方面去修养，培养你的德性，那就得从待人处事之道学起。待人处事之道要向你周围有德性的人去学习，久而久之，我们就会琢磨出我们特殊的性质了。尤其你们在道场磨来磨去，磨久了也就没有习气了。修道的路途考得很多，要吃素也考，要办道也考，样样事情都有考。到时候可要看你们的心，你们的智慧了。先要把凡心去除，你的道心才能生出来哦。其他的仙佛常常在讲，济公活佛啊，你的徒弟光要求我们，却不要求自己。你们常说，为什么仙佛都不慈悲、不波转啊？那为师道士问问你们，为什么仙佛要求你们的，你们也都不慈悲、不波转呢？你们有没有常常这样反观自问呢？仙佛要求的，你做到了吗？只要你跟仙佛配合，一定有转机，会暗中拨转的。有困难，为师一定帮助。徒儿要相信为师啊。有的坛主每天都跪在佛前问，老师啊，怎么办呢？你们毕竟还是凡人迷辈，看不到为师就站在你们面前。为师这样说，不是要你们着这个形象。要知道，只要你有这诚意，各个仙佛随时都在你身边。你们有时候要看到仙佛样样都行，才相信仙佛。所以有很多人在怀疑，那就是他的心境还没有到达一个境界。如果心境能够到达天人合一的地步，你一定对什么事情都了解，以致对万事万物的道理你自然也会了解。为什么呢？这乃是天地之间的奥妙，也就是自性的奥妙。有的人不用看仙佛借窍就很相信仙佛，有的人要看到仙佛借窍才会相信仙佛，有的人看到仙佛借窍还是半信半疑。所以你的心境要慢慢的提升，才会有这个程度。之后呢，你才会知道修道、办道是什么。有道是，君子耻言多于行。你们向上天表白这么多，你们所做的又有多少？要知道，你们来佛堂办事，虽是为了了愿，多少也要为祖先父母。人活在世上是多么神圣尊贵，你们要珍惜啊。
有人说，天底下的人都是我们的兄弟姐妹，处处都是缘佛子，处处的道场也都是老母的道场，所以我们当然可以这个时候在这里，那个时候到那里，可以现在跟这个点传师，也可以明天去跟那个点传师，这样对吗？就是有人这样想。要知道，虽然老师跟你们说道是无形无相的，那也并不是说什么都没有，该遵守的礼节还是要遵守啊。同样的意思，我们从生下来到现在，自然而然就了解我们的父母是什么人，了解我们在哪里求道，是什么人栽培我们，这就是我们的家庭，我们就不要再随便乱跑了。我们受人家的恩惠要懂得报答，我们在哪里求道，什么人带我们来求道，什么人带我们来明白道理，一点一滴都要记住。虽然个人的缘分不一样，但是我们要记住，要放在心里，有机会能够贡献，能够报答，我们就要尽我们的能力。道真的是很深奥，很深奥，非老师我一言一行能够讲得完。老师我借相是不得已的，老师也讲过，借相天人见面是三奇才有，不简单呐、啊。天人献祭，唯有借显化，咱们要互相珍惜。更不简单的是，我们要普渡三草。虽然你们6万年来在苦海之中翻滚，难得在这个时候能够站立起来，站立了以后可得要有志向哦，没有志向就没办法坚定，是不是？有志向还得团结，有道是和气致祥，团结是力量，所以你们要互相提携啊。万事不圆通，累死也无功。徒儿，这个道理你们能明白吗？修道要修得自然，率性而为，有些限制乃是让我们戒之为甚，但不要把戒律变成了束缚，成了束缚之后就无法率性而为了。你们不要修得职业化了，今天来佛堂就面带笑容，但心里实在很难过，还装出笑脸的样子，这样根本不合乎道理嘛。有困难就不该笑了，应该嘴巴垂下来，眼泪掉下来，这样自然的行为宛若小孩，该哭就哭，该笑就笑。如果强忍，有一天会爆炸的。修道不要修得职业化了，带着一张虚伪的笑容，要出于自然，内心真诚地关心别人，爱护人家，才是真正的心性表现。你们讲师讲道理都讲到外面去了，你们仔细去体会，常常一些朗朗上口的座右铭你们都悟差了，你悟不到其中的精华，修有什么用？没有找到真正的读书方法，你读那么多书有什么用？没有找到路，你随便乱闯有什么用？这个修修
就是落入有为法了，你知道吗？放下去，放下去，不要再拿着了。道是用悟的，不是用讲的，也不是用讨论的，自己慢慢的去想吧。讲道不离身这句话，每一个人都挂在嘴边，而每一个人却都离得很远很远。天命之尊贵，你们虽遵守，还需遵行。怎么遵行，懂吗？十五条佛规做到多少呢？为师不曾责怪你们，只是为天下众生忧心如焚。你们个个都是承担大使命的，你们不知身体力行，如何了愿？要知道放得下才舍得出，舍不出又如何得呢？徒儿要知道自己的使命不是像儿戏办一办玩一玩就够了，完全在你们那一份心念。自己做的不周到，自己能知道吗？别人若告诉你们，你又肯听从吗？一个人的身体健康都是由内而外的，你的心若能够清净的话，那外来的干扰是感染不了你们的。没有身体是办不了大道的，尤其现在的罪业讨得很紧，没有先保护自己，如何为老师办事，是不是啊？希望你们在前面的能像海鸥一样自由自在地到各地去布道，希望你们在后面的也能够像海鸥一样潇洒自如，心境能够提升，将来前后呼应，共同办收缘大事。要像海鸥一样自由自在不是容易的，不是说身放荡不拘就是自在，是要心自自在在，心潇潇洒洒，心不受困于难处，才是真正海鸥的精神。师徒问答录。千言万语想说，时不语又如何？不知不觉的泪而流。想想徒儿，执着可曾抛丢？是否失忙照顾不周，无法亲自点破？徒儿们心中愁，是否愿师不再道修？不管沧海变如何，都要记得自信佛，那是你我返家唯一能寻线索。不管徒儿是否接受，师的爱心不退缩，平山永远为你等候。老师慈悲，请问老师，老师曾经在法会上谈到说，我们现在目前只走到半路上，
我们应该要登堂入室，以及老师曾经说过，忘了玄关已成佛，这真正的含义在哪里？执着玄关跟人走，打开玄关见真佛，忘了玄关已成佛。你今天度几个？从以前到现在总共度几个？忘了。对呀、啊、听懂不懂？要涵养一颗不执着的心。本来就是啊。是否是自然无为，对不对？这道理都是一样的，讲来讲去都是在那儿转。明明就是度了100人，叫我不要去想，老师所说的是不要有所挂碍，有所执着。譬如说，我今天度了100个人，有100个功，我的莲台又上一层了。你每天都在想，有意义吗？然后你就在那边想啊想啊，好高兴啊，就做了一个美好的梦，穿着仙衣仙鞋在那边飞，在那边走。我今天喝了琼浆，又饮了玉液，每天都在做梦，所谓远离颠倒梦想。有颠倒梦想就有所挂碍，有所挂碍便有所烦恼，有所烦恼便不能生菩提心哦。那有人会问，叫我们不要执着，为什么还要批这些文章？法会因由各有不同，今天要度人，有时候需靠显化，当场也需要这些文字的点化才会了解。今天你要讲给别人听，是不是要把所有知道的东西全部掏出来？是不是？是。很简单呐、啊。那今天仙佛要成全你们，也是因材施教，把老师的长度全掏出来。不然的话，你们都光说道好，摆个佛像给你拜，你在拜什么？莫名其妙啊。不过莫名其妙也很好啊。老师慈悲，个人有个人的因缘，天道弟子中或许因别的因缘转到别的教门，是否要随着他的因缘，还是尽心尽力去成全呢？是否只有修道才能成道？基督教能不能成道？邪教正人来办也是正教，正教邪人来办也是邪教，个人因缘不要强求。入了佛门又离开，也不要去批评他，更不要认为我们的道理是至高无上的。一个真正的修道者，不能有这种想法，本身要表现出来，让别人赞同。人家进来为什么会感觉不适合？就是我们本身有所问题。人的表现
就代表道。人的表现不好，表现出来的道便不好，别人便会离开，或者到其他教门。佛堂在哪里？在自己。上帝在哪里？在自己。什么都在自己呀。所以我们不要去做那强硬的动作，要自然无为，不要给人压力。即使别人进了佛门又出去，也要当成兄弟姐妹般关心照顾，不要说此人根基不好，这些话讲不得，不然会口德修养不好，自己心境不好，不是别人不好哦。你要如何发挥为师的道场？要靠自己好好表现。要怎么表现呢？学老师，帮忙老师度众生，不分宗教。对呀，不分宗教，不分法门，相互谈玄论妙。他们有优点，我们也有优点，互相琢磨，不分教派。只要你们跟随为师，只要心不变，只要对为师有信心，秉持着道真、理真、天命真，由本身做出来代表道，则别人对道场的信服力便会竖起大拇指的。若光是会说自己在修道，本身却做得不好，毛病一大堆，趾高气扬，如此别人会相信道很好吗？老师希望我们大家身体健康，弟子想到儒家修行较平淡，但是道家有抽砍田里巧妙的功夫，很有味道。人受到阴阳五行影响，四大假和束缚，很难照顾得周全，是否请老师教几招？人生下来有没有不生病的？身体为什么会不好呢？首先就要反省，是不是很好吃？夏天一到喜欢吃冰。是不是常生气？常生气则这个气没有办法放出去等等。生病的原因很多，并不是修道就会常常生病。为什么别人会越修越好，修得很好看？看你的心境怎么样，就呈现什么样的外貌。生病也不是一天两天的事，是日积月累的。也不要说生了病就赶快求仙佛帮助，有病必先求医。今天会生病，要想想自己是不是没有爱惜身体，或者心境没有放开，或是生活习惯没有调理好。也许有人会说，今天修半道，我在赶时间，不守交通规则，有红灯就闯，
我这么诚心是为了去办道，如果仙佛没有保护我，那不是在拜假的吗？这样对吗？如果这样，那么仙佛每天跟在你身边，到最后只渡你一个人好了。抽砍田犁的功夫很简单，只要功夫正确，不要走火入魔即可。如果你每天都要静坐的话，都在那边静，就不用做事了，是不是不合乎常理？老师给你点开玄关窍，那是最好的，就看你怎样去运用。如果真要静坐，舌头顶住上颚，头要正，腰要直，手肛门就是提肛，要守住肛门，才不会让气跑出去。每天静10分钟或15分钟，不用太多。有时候回光返照，收敛一下外放的心，你会感觉心灵非常清，非常静。小孩子的眼睛都是蓝色的，为什么我们的眼睛会灼灼的？就是因为往外放的太多了，精气神一散，身体就不好。看太多，想太多，吃太多，睡太多，都是多，懂吗？老师慈悲，有位道亲，他有求道，但不会身软如棉。请问老师，他会去哪里呢？若因地缘关系，来不及到佛堂求，怎么办呢？你们想想，既然他有求道，为什么不会身软如棉？因为有所执着。那既然这样，我们又为什么要执着他会不会身软如棉？是否没有请点传师慈悲，求老师慈悲带他回去呢？既然他有求过道，为师说过，天榜挂号，地府抽钉。不过为师也说过，愿不能了，难把相反。如果人家来求道，然后说要到别的地方修，这样能不能成道？你若跟他说可以，以后他没有出来了，那你们怎么办？今天已经跟人家说可以了，那你也要常常关心他，了解他的修道过程，他修得如何，常去看看他，关心他，不要太在意他一定要在哪里修。那其他的法门是否也可以成道呢？耶稣有没有成道？有。但他的弟子有没有全部成道？为师我成道，我的弟子有没有全部成道？只是说我们带进来佛堂比较不用担心，常常看到，常常跟随，
如果离开了道场，你能注意到他吗？要去关心的机会不多，大家各忙各的事业圣业，所以要尽量带到道场上。现在基督教一直在宣传福音福报，这通常是只修福不修慧，我们是福慧双修，这样才能圆满。修福报是累世的好而已，能够超脱吗？很难讲，为师没有说不行，只是很难。那怎样跟他讲比较好，才不会让他求道之后又到其他法门呢？可以跟他讲，修道不要脚踏两条船，踏下去的话很危险，尽量讲婉转一点。如果真的不行，随他而去，只要他有缘的话，仙佛一定会再把他点化回来。不要担这个心，只是要注意讲话技巧。所以当讲师要多多学习，多讲多看，知道吗？老师慈悲，假如天道弟子已经当了讲师，然后到别的法门而离开道场，我们如何成全呢？这要看个人功力，不要你去成全他，反而变成他来成全你。你说不可以，人家已经踏出去了，讲有用吗？在这之前他也有修持天道，这样他死后会归于老师那里吗？很难讲，他进了佛门然后反道败德，怨不了，难把香还。老师刚才说我们各个法门都可以修行啊，老师也没有说他不能回去啊，主要是他在那边修得怎样，为师不敢保证他在那边有没有修成，因为即使你入佛门也不敢保证你一定可以修成。他去那个地方能够说他一定修得不好吗？不过就是要让他了解，我们修道要真修，真正的道在哪里，哪个地方，都在自己心上啊。这个道好不好，自己要表现出来。为师也没有说他们的道不好，至于能不能成道，为师也没有说不能。不过为师怕的是去到那边我们看不到他，很难帮助他，我们也无法了解他的修道过程如何。刚才谈到身软如棉，他身为讲师也知道三宝，那他的修持方式是反道但没有败德，是不是也能够回去？怨不能了，难把香还。他到别的宗教去，老师说过到处都可以，不过我们要了解天时天运在转。以前基督教曾经很兴盛，为什么到现在不那么兴盛了？
因为运已经转过来了。为师说过，你去外面修，有到那个程度可以回去，没有到那个程度必然不能回去。现在应时应运，三曹普渡，谁担这个责任呢？老祖师、老师、师母。所以天时天运在转，道应运在天道身上。但是在外面，你也要去承认别人，不希望你们去争辩。修道不是争跟辩而来，是行为做出来的。你不能对人家说，现在道应运在我们身上，你们都没有道了，这样人家会相信吗？比如说，你们办公室里各宗教都有，而你是一贯道的，若在这办公室里大发言论，天上天下唯我独尊，谁会相信你？人家只会说，这一贯道的太自傲了，你把我们的宗教摆在哪里？所以为师不希望你们跟人家争论强辩，这就违背了道。人家修持好，要效法，各有各的优点。道场上也是如此，每个人都有优缺点，要效法别人的长处，不好的则要过滤，知道吗？老师慈悲，末法众生，末后的考验必然是千花百样，我们必须预防哪些奇怪的法门？还有就是除了涵养德性之外，要充实哪一方面以应付末后考验？老师说过，末后考验是考验人情道，这范围蛮广的。以前五祖的弟子本来是拜神秀大师为师，由于有恩情，神秀有交代他们不要去拜六祖。那以后末后大事，类似这方面一条经线与人情世故，当如何去分辨与相处呢？我们参加考试有考卷，那道考也一样，个人接到的考卷不同。我们观察国运跟道运相同，因为这道慢慢的会变成公开化，公开化以后会变成教，那时要求道很困难，有的甚至说没有了。这个局势的转变并不是为师所能控制的，个人所接的考试卷不一样。有人说，老前人年纪大了，回去了怎么办？我们需要烦恼这些吗？事来则应，事去则静。考试卷要接到什么还未知。道考没有事先出考卷的，道是最公平的，没有事先出题目的，有的都还没资格接受考试呢。不是说高材生就考简单一点，没有读书的就考困难一点，也不是比较有钱的就考简单一点，道是一律平等的。大道无情，公正无私，太阳没有只照你家的。不要烦恼这么多。为师奉劝一句话，越动荡不安，越要互相劝导劝化。
安抚道亲的心，这样才是我们真正要去做的。只要你们追随银宝师、点传师、前人、老前人，一条金线把握住，然后兄弟姐妹互相帮助，咬紧牙关，一定把它冲破，秉持这颗心修办。现在道心坚强，以后如何很难讲，因人心善变，为师不敢把握以后你们会收到什么成绩单。画重要领。徒儿，你们要懂得善用你们拥有的方便，大开法门，让更多的人能了解，原来世界上真有一条圣贤之路啊。世界上其实没有一点法，不要以为仙佛是因为有法才能成仙成佛，其实只是因为凭着一颗救人的心而已。你若能常常用这颗心去做，人家就说你有法，一个好办法而不是一个术。只要你的心永远对人家好，你就是有法，因为你时时刻刻都能够变通。一个成功的人，他总是在人后受苦，而把好的一面呈现给大家。人活着要把好的一面给大家，把快乐带给大家，这也就是我的法。如果只从经典中去了解你修什么道，那你修上一年、两年、三年，都可能原封不动站在原位不进步。今天求了道以后，一定要代天宣化，否则就好比十个人站在同样的高度上，我们比别人高了一层，你眼见别人比我们低，你不去拉拔人家，你仍然是那个高度，这样别人上不来，你也上不去，就算你比别人高，也高不到哪去。这个比喻，徒儿能明白吗？我们要乐于负担众生的每一个困苦。所以，你们说说，我们今天修道是为了什么呢？有人说是为了自己的性命，还有这个自己吗？那就有我相咯。你为什么要说自己的性命呢？自己要救，也别忘了要救人哦。一个人能做很多事，但要选择有意义的来做。善事有很多种，看人饥饿没有饭吃就给他东西吃，可是下一餐呢，还是一样饥饿，一样难过，是不是？帮助他一时，不能帮他一辈子。而有意义的帮助是一辈子，甚至万世千千万万年的。用什么办法呢？渡他求道嘛，是不是？我们救人离苦海是一件功德啊，我们不是欺骗人家，我们是要让他离苦得乐，是不是？所以不要不敢做啊，也不要不想做，只要有做就会有成。徒儿要记得，你们度众生不是因为你喜欢他而度他啊，是怎么样呢？
是你的大悲心发出来，所以才度他，知不知道？这虽然是简单的道理，影响也很深哦。你们度人，没想到一度不好，就伪称此人根基不好。到底是你的根基不好，还是他的根基不好呢？度不起来，拔腿就跑，这是慈悲心吗？这是从地狱来的人的心呐、与仙佛的做法差得很远。要知道，虽然他缘分未到，未能结缘，但并不表示此人不好哦。要迎合众生，才能善导众生。你不能迎合众生，你如何去善导众生呢？要见眼，须先能够迎合对方，才能改变他。但你也不是同流而合污。一个真正有智慧、有贤德的人，是同流而不合污，懂吗？众生心里想的不尽相同，如果连自己都不了解，又如何去了解别人、关心别人呢？一切理、一切法、一切相，都是为了解自己的心。你要了解自己的心，才能进而了解别人的心。连自己都摸不着，又如何去了解别人、成全别人呢？所以要从自己的根本入手，知道吗？若当你在成全别人时，却一直无法使其发心，你就应该反省反省，是不是今天跟他不契合？我说圆的，他偏喜欢方的，那我就应该换成方的，再导之以理，懂吗？当一个人不听你讲话的时候，你讲再多也没有用，是不是？当一个人真正发心想要听你讲话的时候，你只要讲一句，或许不用讲话，他也就了解你的心意了。你说这心念可不可怕呀？有时候人要当小丑，当小丑别人就快乐多了，自己不愿意当小丑，每天都绷着脸，又有何意义呢？我也是希望你们除了当小丑以外，还要去除你们心中的自我形象。为师常常扮小丑，就是要让你们快乐，希望你们也能够让别人开心，自己牺牲点儿，不要太重视自己的形象，别人也就开心了。朋友虽然有好有坏，但有时损友也正是益友，益友也正是损友。你们知不知道为什么呢？因为凡事都有它两面的影响。一个称得上是好的朋友，他一定也有两个影响。这个影响不是来自于他，而是来自我们接收的人。比如这个人真的很完美，他修得真的很好，他会给我们有两种影响。一种影响是我们急于想效法学习他，这是一种反应。另外一种反应是我们会自惭形秽，然后就越躲越远，溜到旁边去，不敢跟他接近。久而久之，人家会认为你们是天堂里的人，你们都是修道的人，只有我是地狱的人，我不如你们，我还是离你们远一点好了。有没有这样的反应？
而一个品性不好的朋友，他常常也是我们的一个良师益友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让我看到，假如我不约束我自己的天理良心，我就会变成这个样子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更加要尊重他，更加要去爱他，爱他才能够感化他，才能够改变他，对不对？什么叫做妒忌啊？我们每个人都有习气毛病，是不是？能够痛下决心去改，那就是妒自己。为什么我们都有习气毛病呢？因为我们有贪嗔痴三毒，那是我们过去累生累世所造的，这些我们都要化掉啊。这可用我们智慧的灯去照，就如太阳一样，太阳一出来，冰雪就会融化掉，所以我们智慧的太阳要展露出来，度自己。度人就是救众生，但是要度人也要先正己，才能成人啊。要做得正，才能够成就别人。不过虽然说先正己而后成人，但正己成人也可见可固，不是要你成佛以后再去度人，懂吗？救众生这个字眼儿听起来好慈悲，也够辉煌伟大，但是你们要如何去救众生呢？比如说你们知道要孝顺父母，但是若是没有修道，进入道场研究的话，你们知道如何去孝顺父母吗？如果你的志向是救众生，你们又应该如何去做呢？你若没有彻底了解天道，没有彻底体天之心，你有没有力量去救众生啊？你若自己修得不够，智慧不够，你又如何去救众生？你若度量不够，要如何去救众生？你若没有恒心的话，又当如何去救众生呢？这种种讲起来都是问题。总之都要从你的心上去体悟，为师说的都属一种法而已，体悟的还是你自己。做个称职的传道人。道没好坏。